天日的总好，花不能不日先红，莫等他出言辞误，倒不如告辞先行，他这一误会不要紧的，潘老正要给他解释解释，换一个牌子叫罗中院。Yeah.
不认得这河，赶紧的请上潘老丈。下面有一段是南城的。报天，忘了报应，十三
零六五，潘巧云很尴尬，这粉面透微光。哎，这是我丈夫新任的义弟，和声书阿弥陀佛，失敬啊失敬，请问大郎你尊姓玉高明？此言心里头发冷，阿弥陀佛，师培，师培，我去找那师兄师弟啊，小僧我告辞去。到晚来黄昏以后，潘老丈早已入梦，来了火鸡到天，跳着火鸡，哎呦，古国余庆。点烛烧香，摆佛像是恭恭敬敬，喊师弟在前行走啊，后边跟着众僧。潘巧云瞧见了海和尚，他心眼里高兴，海师弟他成精神，要超度王。一个头里先唱的是梆子锁，后头呢都说叫和人唱，但我小徒的时候师父这不叫和人唱，因为这内容是和尚自唱，我们这牌子应该叫大隐隐私。这个我下面呢唱这俩小牌子。Mimi
们见个温良啊。潘氏一听，嘿，打心眼里高兴啊。哎，你瞅我们这和尚唱这两句，真像那落玉声啊。下回您接着